纯正原装进口卡特329小松128最新到货，国内没有使用过，我给大家看一下车况齐，这一台是小松128的，128的这个机子呢也是非常漂亮，原版人气，大家看到它的灯漆非常漂亮，最主要的它带有这个保湿阀，喜欢的老铁啊可以来现场看机。